哎，大家好，这里是 Phoenix 继续为大家带来 Dark Souls 3的游戏开荒视频。咱们上一期呢，也是来到了这边的一个，我更感觉像是一个选择性区域的地方啊。下边呢都是一些毒池子，还好在是我们有这边这个剑可以进行滚人步划过去，还算是比较省时间的。说到这个武器，这些很肥胖的那些婴儿们。我在想，他们是不是比较怕这种流血武器呢？毕竟是这种怪，就是它不能。我们看一下，这个里边人很多，我不太清楚是都在睡觉，还是说我现在眼前这只在，它醒着。我们先试一下流血效果怎么样啊？这个有点。是滚开了。果然都会起来啊，这样我就三个解咒石。不能不排除说是这些怪，这三只怪都打死有什么好处？但我觉得我这个就不打了。我真的不太清楚该怎么打，这三只怪只能是一只在这个毒池里打。在毒池里面的怪会中毒吗？可能会中毒啊。但真的是不太清楚该怎么办，我是不肯定不会在那个小的门缝里面打的，我估计就不去理了吧。给了一个解咒石，有可能是像之前打那种类似于是那个狗还是老鼠的怪一样，就之前好像在加誓约，当时好像是最后一只怪，我剩一个血瓶在打的吧，还是没有血瓶打的，都打死后呢会给你一个物品。这下边这三只怪呢，我感觉上。给我感觉上没有那么重要，我暂时就不去，我就不打他了。假如说，哎，这个怪你要是这三只怪都给打死，会额外的会获得一些什么物品的话呢？我估计就只能是，假如说大家知道的话，可以是在这个视频下面留言告诉我。要是说没有的话呢，或者说不知道也就无所谓了。我是觉得，总之我的直觉啊，就感觉上不是很重要。像这边这个区域应该算是探索完了，应该是探索完了吧？那边好像下去就是不能下去，跳就直接摔死了。比如现在能走的呢是，给回我们的萤火，应该是这个梯子啊。下面怎么这么红呢？是萤火的问题吗？感觉上这个萤火有点太红了。加一下血，把五元素瓶加满。我不想召唤，我想看信息，在这里。在那个前面是一个石像鬼，我估计后边这个钩爪就用不到了，可以给它拿下来。弓可能会用到。哇，下边地形怎么感觉？出现了一些变化，那个上面有只怪，前毁灭，什么意思？我觉得可能是你跳到那边，我看着什么都没有啊，有可能就是，这是那个火盆在打我吗？谁在打我？在打我啊！这只石像鬼是，我先不引他，我先把这个地区探索一下，主要是不太，有点没有搞懂情况。
这个地方应该是之前我们看的地方，我说好像是跳过去。然后可以这么走，但是那个前方是一个一只摄像鬼在守着。那只摄像鬼呢，我是不太清楚他是在看守着什么，没有理我。离近点呢？我有点不喜欢它飞到的地方。它飞到那边有平台吗？那边还有一个平台啊，也就是说那个平台。但是不对啊，我记得那个平台，哎，那是我们来的那个平台吗？哦，这是之前我们等于是探索那个选择性区域的时候一直飞上来的那个时间轨。由于这个塔实在是太高了，之前是一直看它是从下面飞上来，我以为它是可能就是那只时间轨，所以说它在那位置呢，完全是拿我没有辙的。咱先这样子。不太清楚是打没有打到那个施法的人，好像是不够远。打到了，但是离得太远了，没法对他造成伤害。远边那个是，哎，他离开了，还是不行。我之前以为是这三个人在，等于是他好像在引导什么法术，从而是让那个火攻击。这么看应该不是，等于是我们只能这么冲。算到经验值，觉得死了就死了。好像那个时间鬼主动过来了，主刚才的视野在时间鬼上，没有。好像他攻击力高吗？感觉不怎么高。唯一需要注意的就是不要……哎，你别跳下，我还想要你的武器之类的。视角原因，不是视角原因，是地形原因。管他好像是没有踢到他。啊，他的攻击也是不太能打到人的样子，感觉上。就是很奇怪，看上去非常可怕，但实际上异常的好打。法鬼大剑。这样应该是通过了。我觉得那个火盆比 Anolongo 的那些银骑士要好对付多了。像这是什么地儿呢？手臂。可以锁吗？那帮人？有人跳起来，是或者说是一个人的幻象跳起来。这些人看着很可疑，我想先离近一点。刚才是锁不定，不太清楚是，应该是敌人啊。我觉得直接用挤的蓄力吧，看能打多少个。
可能只能打到一个。我们不要太贪，打到两个吧。哎，不好。强行加血啊！他们的攻击力不是特别的猛。刚才我的这个攻击是，它的站位很好，后边是一个柱子。这个实验鬼是哪来的？还好是没有激活它。我不想去往那边走啊，你能不能过来一下？还是很好打的，可能是我的武器比较克他吧。像前面一堆召唤标记。这好像是个雾门，不是，好像是个雾门啊。那就是一个，应该是一个 boss 战。像这些怪呢，还是比较好杀的。像我把这些怪都杀死，那个火盆它还会，这边好像还可以走啊。我记得好像是之前那个桥的上面跳到这个地方是有些东西，但是之前我看大家有没有看见这个地方好像是在冒，对，这是什么东西？这是有怪吗？好奇怪啊。这个能锁吗？锁不上，可能是现在还没有激活，或者说是离得太远了。火盆能破坏掉吗？好像不行啊。侍女短剑，好像是这个，是一把短剑，死角一击。可以绕盾，我想起了一代中的一个弯刀的武器，那个弯刀武器是不是就是那个穿着黄金这个宠爱的那个人的武器？这好像是在那个地方叫什么，就是全是机关的那个城堡，我记不太清它的名字，叫 Sin's Fortress， 那个地方也是有，好像有那个蛇的怪哈，它也有那种武器，可以是从它那个地方打的。这边呢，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呢？boss， 怎么才下来？刚才是激活了。boss 呢？我们先待会儿再打吧。我想先把位置不太好，我先把这个地区呢先探索完。啊，还差两下，再戳一下死掉了。这样前边怎么办？一个背刺死不了。我要是上附魔呢，能给。有效果吗？哎，我的背刺啊！好，加个血吧。
还是好像是背刺的伤害跟你武器的父母好像没有太大关系啊。现在附魔的话是三下能戳死这么多的宝箱。哎天哪，有点危险啊，要是被这些人直接喷火连到的话应该会直接死掉。哎，这是什么情况？哎，哎，你看不见我，哦，没有打到他。又一些侍女短剑，还有别的吗？像是没了。这样这个地区请有拟态，请我干掉他。宝物，这是个宝物，余火好吧。这儿有个血迹啊，就是说是这是一个拟态。我是怕那边也是一个拟态，所以说，哇哇哇哇，就是我们先离远一点打他，能打到。哎，怎么戳不到啊？好奇怪。荣誉大盾，有点印象。写的是拥有所有盾牌中最优秀的抵挡力，但是会降低精力的恢复速度，抵挡力80。我能想起来80的盾是一代中应该是 Artorias 大盾吧，80，但是要的力量是40吗？还是45？ 38？ 我就不太清了，总之一代中最强的盾是那把盾。我是没有，由于是要求太高了，再加上我基本上一代的当时打的都是一些敏捷的一个 build， 所以说没有机会用到啊。但写的会降低精力恢复速度啊。哎，我装备上了吗？好像是没有装备上。这能降低多少呢？这个是不是有点降的太多了？但是80真的是有点变态啊！等于是你所有攻击会只能造成20%的耐力伤害。这是个拟态吗？也，这哎，出硬直了。这个才对嘛，刚才怎么打没有出硬直是好像很奇怪。锈斑金币，这儿完全就是坑人嘛，太坑人了。但我呢不是来打 boss 的，我主要是想看一下，好卡呀。可以看我的右上角的这个读盘图标是一直在亮着，每次都是读盘的时候都会卡一下。像目前我是没有发现是有 NPC 的召唤。这边呢好像就是石像，并不是真的东西，但也不排除这个东西会暂就是临时复活。还有尾巴，
九般硬币，后边会。我发现，就是三代中有这个，我遇见很多了。就是有些这种稍微高出一点地形的，这人物直接这样卡着，真的是非常，你可以看，我觉得有点做的不太好。这样前面呢是有东西可以捡，是吧？我在想捡完后这个东西会不会复活。我先现在这个地方的人已经死掉了，我先回去去捡那个桥上的东西，因为我猜可能这个火盆由于是周围的，等于是来这个叫什么引导他的法师们都已经死掉了，所以说我猜可能是能，就这个火盆已经失效了。这边可以跳下去，没有听见有声音啊，可能是还没有进入射程，或者说是真的失效了，好像是真的失效了。像这边跳就应该没有太大的问题，掉了一点血，好像是没有问题啊。法鬼大功，暗月长弓是一把魔法加成的弓，猎龙大弓呢，好像就是一把普通的弓。这个弓呢是好像是敏捷加成多一点弓嘛，射程好像更长了，从50变到了63。别的应该是没了。可能是单发比较重的一个弓吧，写的是空当时间很长，战绩跟我们普通的这个猎龙弓是一样的，东方流传来的弓，这是我们的猎龙弓，感觉上有点，原来是这个样子吗？看一下这个法鬼弓。不太清楚，法鬼弓我没有什么印象，二代 DLC 中倒是新加入了一些弓，没有印象说是有叫法鬼弓这个名字的，但二代中那些弓感觉也都是不是特别的厉害啊，还是我记得我的印象中就是给我的感觉是一代中的这个猎龙弓是最厉害的，可能是因为一代中太厉害了，二代中可能是进行了一些削弱。但二代中那个可能应该不是猎龙弓，现在想想应该它不是猎龙弓，叫什么亚龙骑士的弓，可能是这么一个原因。像这边看一下左边跟右边的一些死角有没有藏什么东西。这边会来人偷袭什么的吗？一个硬币，那个我现在瞄准的上边那个蓝色的一个方块是什么东西？好像是没有啊，这边直接是黑的，什么都看不见。这边也是什么都看不见。哇，那边的这个建筑怎么下边直接没了？这是什么情况？那边倒是还有啊，不太清楚是这个游戏这边也是这个样子。这是太粗糙了吗？还是说这边我有点像类似于是一代中想起叫四王吗？那是叫四王吧，英文版直接翻译过来是四王啊。那个 boss 等于是你要是没有戒指的话，直接跳就会摔死。刚才那个地方真的是也是非常的深，这样还好没有那些怪也没有复活，等于是我觉得这个地区的物品乱七八糟应该都是已经捡到了。我们下次再来呢，应该
说实话没有比较好的路线，可能从这个桥上杀完那个石像鬼的。我刚才怎么看到一只手？啊，真有只手啊！哎，你好，这是谁的手啊？啊，你的手啊？可能是从桥上直接跳下来吧。直接跳下来的话，可能会稍微近一些，不用走这么一大串的路，大概是这个样子。这样应该是没了。七瓶血，根据情况，假如说非常接下来雷很有用。触碰记号，不是，我想看这个信息。前面需要武器，所以前有武器，什么意思？这样来个雷，其他的呢？基本这个样子吧，弓估计是没有用了，盾呢，若雷的怪我估计不会，很有可能是龙啊，这样我拿上这个抗火的盾，挤没有问题，然后现在是看能不能找一个尽量能重一点的衣服，70.4，这套衣服倒是不是。效果不太好，看能不能穿银骑士吧。头换一个有轻点的吧，69.6。法师的防御不怎么好，但是抗性很高。这两个哪个更好些？这个好像更好些啊。大概这个样子吧。有没有10个绿花草可以随便吃？好，你说雷很有用是吧？直接上。哎，巨人游牧，好吧，这又是我们的一个主 boss 啊。这伤害有点太低了吧。另外我防住了吧，他好像会什么战吼之类，直接把我吼飞了。白青龙攻击力应该会很高，虽然说现在一直没有中招，打不到人呀，主要是我防了，直接一击恢复一下耐力。好像这个战吼没有伤害，刚才没有防。这个伤害有点没有防住，这个伤害就太高了。哎，怎么没有飞血呢？滚早了，应该是打不过的。这个它的两个灰机啊，一个是这个灰，不是这个灰，这个横向灰跟那个纵刀打下来那攻击，我是有点，就是这招，我老是以为是横向灰，结果是时机是有点错误。我天，又差点中招哎！我。我的武器非常糟糕啊，又滚错了。哎，没有加上血吗？好像中了地震效果。我觉得打他拿盾已经是没有太大的作用了。钻裆是可以打，但是现在的伤害非常的低。比如说这招是要钻裆，大概是清楚了，但是现在这个伤害是一个什么情况？
孙当是没有错。这是我防住了吗？哎，我还在想他是不是造成一定伤害后会不会倒地，然后能造成一个非常大的伤害，还是？但是现在我打的已经够多了，完全是没有效果呀！哇，这我可能找到原因了，还能滚吗？这是个什么东西？哎，我没有盾啊，变成一个。现在好了，我们开火了，不是开火了，直接弹尽粮绝了，应该说是，太紧张。49，不对啊。这样肯定是有问题，请要英雄。有高兴的预感，累。有时候我是什么东西做错了，只有暴风才能击倒大树。哎，摁错了，太紧张了。我现在暴风只能打多少血能打到，完了。暴风呢还是49啊。这个地方呢刚才不太好，在台阶上，然后怪物周围等于是有一些乱七八糟的，可能是受地形这个怪被碰了，所以说是最后中招比较多。暴风之王消耗是20/20，哎，没了。看一下，据说能将巨人打倒在地。战技是暴风之王进入准备架势后，剑会带有暴风，面对巨人时才能理解他的价值。基本上，哎，效果是明白，但是当时进，等于我意识到的时候，其实我是早意识到了，但是因为在录像，所以说是没法很好的去解释。这样，我们先看一下他的，好像是要准备驾驶，原来是这个样子。而且刚才就算我没有死，也是，这等于是使着完全有问题。这需要你是摁住了战地键，然后再去。哦，怎么还有这个伤害？就是说你。直接使的话，好像是效果是一个样子，然后是蓄力后会变成这个样子，是这么一回事吗？但这个蓄力时间有点太久了吧，而且一下一管那里没了。我觉得我可能在实战中可能只能用这种小的灰机啊，而且血瓶，我估计可能这个 boss 就是需要你要分配一定的魔瓶，可能是这么一个关系。重量 8.0， 看一下这期时间可能是有点久，但是我们的灵魂呢是死在了那边，
那个 BOSS 房间啊，是没法去升级什么的，这是没有办法了。我估计呢，由于是不太清楚用这把剑把 BOSS 击倒后是有多好打，总之我是觉得还是比较难的。我们直接把这个 BOSS 的正式开荒呢放到下期，这期呢就先到这了，也是相当喜欢。哎，这样我们下期见。